那下面呢，咱们来讲授另外一个症状，叫做咳嗽和咳痰。那咳嗽和咳痰呢，是呼吸系统疾病比较常见的一个症状。那相对来说呢，咳嗽和咳痰经常是伴发的，所以呢，它放在一起来讲解。实际上呢，咳嗽本身呢，它不一定是一个病理的状态。我在这也写了，有的时候咳嗽是一种保护性的反射，它主要的产生机制呢，就是通过一些感受器，这些感受器是广泛存在的，比如说鼻腔可以有，然后呢，咽喉部可以有，甚至耳朵都可以有，但是这个呢，在临床中很少见。鼻、咽、支气管、肺，还有呢就是胸膜，这个大家要注意，都有感受器。这些感受器受到刺激以后呢，比如说通过肺的 C 神经，肺的话通过 C 神经，然后呢传到了延髓的咳嗽中枢，在咳嗽中枢的管理下，这个时候的话也会出现一系列的神经和肌肉的一个协调运动。比如说，那出现什么运动呢？就是咽肌、膈肌和其他呼吸肌都会一起动。那第一个呢就是什么呢？要声门闭上啊，通过咽喉部的肌肉要声门闭上，然后通过膈肌和呼吸肌呢增加胸腔内的压力，然后瞬间开放这个声门，或者开放一个很小的地方，然后巨大的气流冲出，这种情况下就会发出声音，就称之为咳嗽。那通过咳嗽呢，咱们经常可以排出一些气管内的分泌物了、异物了这些，所以呢它是一个保护性的一个反射。那尤其在这个感染的时候和肺淤血的时候，经常的刺激到肺里面的或者支气管的神经，病人呢就会出现咳嗽。咳嗽的同时就会带出来一部分东西，叫做痰液，这就称之为咳痰。正常的人基本上不咳痰，所以呢，咳痰应该是一个病理性的反应啊。咳痰实际上是一个病理性反应。那咳痰的时候呢，主要来自于两个原因。那第一个原因就是呼吸道有感染，第二个原因呢就是肺可以有淤血或者是肺水肿。这种情况下呢，也会出现咳痰，这两大原因都可以出现啊。那具体的病因呢，大家了解一下。那一共呢是这样三个最主要的病因在临床中，第一个就是呼吸道有问题，第二个就是呼吸道的主要是指的肺和这个支气管，第二个呢就是胸膜有问题，第三个就是心脏有问题。一共的这三个问题都可以引起病人呢出现咳嗽和咳痰。第一个最常见的就是呼吸道，呼吸道就是炎症和肿瘤啊，炎症和肿瘤都会刺激到病人，引起到咳嗽和咳痰。尤其咳痰非常明显的就是炎症，因为炎症的时候渗出比较多，所以呢就会导致典型的咳嗽加咳痰。因此呢，呼吸道的感染是引起咳嗽和咳痰的最常见的一个原因。咱们比如说肺炎是临床中比较常见的一个啊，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咱们的支气管扩张，还有呢就是支气管炎，这些呢在临床中相对来说的都比较常见的气管和肺的感染，这些呢都会有典型的咳嗽再加上咳痰。那胸膜呢，实际上在内科中讲的不是特别多，主要就是胸膜炎相对比较多一些。胸膜的肿瘤啊，在外科中也没有做特别多的要求，所以呢，胸膜这个地方的话呢，主要就是胸膜炎可能会刺激到胸膜的感受器以后，导致病人的咳嗽。一般这种的话呢，痰比较少，因为呢本身气管和肺里面没有什么分泌物，所以呢患者主要是有胸痛，然后咳嗽。听诊的话，这个地方可能会有胸膜的摩擦音作为最主要的一个体征，所以呢这是胸膜疾病中给大家主要讲的。那外科讲过的一个叫做自发性气胸，自发性气胸的主要特点是什么呢？患者突发的感到胸闷和憋气，然后呢伴有胸痛，然后有的时候会伴有咳嗽啊。那这个呢简单了解一下。那心血管疾病中呢，主要是掌握二尖瓣狭窄会导致这个咳嗽和咳痰。二尖瓣狭窄的时候，长期肺内是一个淤血的状态，因为呢左心的心房内的压力比较高，二尖瓣狭窄会有什么呀？会有心房摄血的障碍，所以心房的压力高就会导致呢肺动脉压力高。这个时候的话呢，肺有这样慢性的一个淤血的问题和水肿的问题，所以呢有些患者呢会出现咳嗽和咳痰啊。这个呢主要了解这样的一个疾病。对于病因呢，咱们就掌握这么多。那再往下呢，咱们来看咳嗽和咳痰的一些特征性质，会对咱们的疾病有诊断的价值，这也是在咱们临床的应用中可以使用到的。以后在学习内科也好，或者直接考诊断也好，考到呼吸系统疾病的话，那这些都是比较有价值的。通过这样典型的症状体征，你能够做病例题的啊，能够通过这个寻找到线索。第一个呢，就是咳嗽的性质。如果咳嗽伴有痰，那就叫做湿性咳嗽啊，就是有痰又咳嗽，叫咳嗽加咳痰。这个在临床中是最多见的。湿性的咳嗽呢，经常呢会伴有这个浓痰啦，或者说发烧这样的表现。为什么呢？因为呢湿性的咳痰呢主要是见于感染，
那到底鉴于哪些常见的感染呢？我在书上呢看了看内科，主要是这么几个。在临床中，咳嗽，尤其是咳痰非常明显的这种典型的湿性咳嗽的话，很典型的就是这么几个病。第一个就是支扩啊，支扩这个疾病的话，慢性咳嗽，老是咳嗽。另外呢就是咳大量的浓痰，另外呢就是病人还会伴有卡血，这是典型的一系列症状。所以这个疾病湿性咳痰很典型，这是内科要求掌握的疾病。另外一个呢就是咱们肺炎，各种肺炎啊。那肺炎的地方，比如说大叶性肺炎、小叶性肺炎、肺炎克雷伯杆菌的肺炎，这种的肺炎都是带有咳痰的，所以肺炎呢也是重要的一类。那另外呢，肺炎的病人感染更重，一般病人的话会有发热的表现啊，典型的发热、白细胞增高的表现。肺脓肿的话呢，一般来说呢是感染的症状更重，一般会有高热。另外呢，就是它的咳痰有一个特征，就是随体位而改变啊。脓肿的话呢，在某个体位下，脓容易出来，会出现咳大量的浓痰啊，这种呢是肺脓肿的一个典型的特征。所以在临床中呢，这几个是在要求大家呢比较熟悉的湿性咳痰的几个疾病。那另外干性咳痰，我刚才也给大家说了，一个就是肿瘤刺激的干性咳痰，另外一个呢就是胸膜刺激的，这叫做干性咳痰。所以呢，胸膜疾病是一个典型的干性咳痰的一个问题啊。另外呢就是肿瘤，比如说喉癌，还有支气管癌，这种都是干性的。那这个呢大家了解一下就行了。第二个呢就是听声音，最具有诊断价值的一个声音也会在题目中出现，叫做金属样的高调的这种咳嗽的声音啊。那这种的话一般来说呢就证实气道有狭窄，气流通过这个狭窄处的时候会出现这种高调的冲击样的这个声音，所以叫做金属样的这种音调样的咳嗽的声音。这种情况下一定要警惕有气管狭窄。气管狭窄在临床中最常见的原因，在这个外科讲过，叫做什么呢？叫做中央型肺癌，又叫做支气管癌啊。一般呢是在断支气管以上发生的，所以这种情况下气道有狭窄，气流冲过气道狭窄的时候就会有金属样的这种声音，所以叫做金属样高调的这种咳嗽的声音啊。那种的话呢，一般来说病人咳嗽的时候都是那种声音非常的高调啊。那有些人这是低调的，那种的话这种的话典型的就是高调的这个声音啊。那这个呢给大家说一下。那主要的考虑有气道的狭窄啊，少数的病人是纵隔内有淋巴结的压迫了，肿瘤压迫，但多数的病人是以肺癌，所以这个呢给大家说一下，要重点去掌握音色的特点。另外一个呢就是它的痰的性质和量，这个呢也是比较有特征的，尤其考试中你再去阅读比如说内科的考题的时候，它给你描述这个痰的性质的时候，你一定要注意。那这也是我给大家总结的一个，痰一般比较多的仍然是这几个经典的疾病啊，尤其是支扩和肺脓肿这两个病，一般的痰量都很大啊，确实是很大的啊。病人呢天天早晨起来，像支扩的病人，还有这个肺脓肿就别说，一般在住院了。有些支扩的病人不住院啊，在家啊，他是慢性的支扩，每天早上咔咔咔咳半天痰，都是大浓痰咳出来。所以这种病人一般呢痰量比较多，尤其支扩和肺脓肿啊，这两个大家要知道啊。那再往下就是比较有诊断价值的了啊。一般呢说是黄绿色或者是翠绿色的痰，最主要的一个字叫绿啊，绿啊。最近呢宝强也比较绿。那绿的主要的一个诊断呢就是铜绿假单胞杆菌啊。铜绿假单胞菌的话呢，它的痰液非常有特点，容易出现黄绿色或叫翠绿色。那它的俗称又叫做绿脓杆菌，可能大家都听说过。这个细菌非常可怕，为什么可怕呢？耐药性很强啊。另外一个呢是一个革兰氏阴性杆菌，会产生内毒素。产生内毒素的这种细菌的话呢，容易产生感染中性休克，所以这个细菌呢不太好治疗啊，不太好治疗，在 ICU 出现的概率就比较大。所以呢，这个呢就是一个黄绿或翠绿色的痰液。另外一个呢就是什么呢？咳的痰呢是白色粘稠，然后呢不易咳出，然后呢咳出来以后会有呈丝儿样的表现。这个描述呢我们临床中也很常用，一般像内科啊免疫力低下的人，或者是长期使用抗生素的人，那或者是什么呢？直接的病人呢有口服免疫抑制剂的这种的话，很容易出现真菌的感染。另外一个外科的病人也是啊，免疫力低的，比如肿瘤的病人或者是术后的病人，免疫力很低，这种情况下也容易罹患真菌的感染。比如说最常见的一个白色念珠菌，这种真菌性的肺炎呢，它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特点，就是痰液有特点。我们有的时候查房的时候问病人，哎呦，他说病人说这两天有点发烧啊，然后说这个痰也多
发烧痰也多，这肯定谁都是想到是不是肺部感染了呀？肺部感染以后的话，有的时候就问病人，你那痰是什么样子呀？是黄色的大浓痰呀，就最普通的这种肺炎的痰啊，就黄色的浓痰，还是说是白痰呢？有的病人就告诉你特别典型，他就说，痰是白的啊，白痰啊，咳半天粘在嘴里面我都咳不出来，还得拿纸有的时候给它蘸出来，然后蘸出来以后有个丝儿，还得把这断了啊，他真是这么描述的，特别形象，就有拉丝的现象啊，都吃过拔丝地瓜是吧？就是那种感觉。那这种的话就是什么痰白色粘稠很难咳出，另外呢还有拉丝儿的现象。这种为什么呢？因为真菌呢有菌丝，所以呢这个痰液比较粘稠，会有拉丝儿的现象。所以呢有这种典型的题目中有这样的描述，要考虑是真菌感染导致的肺炎啊。这个呢给大家呢说一下比较有特征。那另外一个呢就是铁锈色痰。那铁锈色痰呢是肺部感染中的一个很常见的，因为呢咱们知道大叶性肺炎在曾经是最常见的。大叶性肺炎的时候分为好几个时期，那其中呢就是第二个时期叫红色感染面期，第三个时期叫灰色感染面期。红色感染面期的时候主要是肺泡腔里有大量的红细胞的露出，大量的红细胞露出以后的话呢，这个时候就会被巨噬细胞破坏也好，不破坏也好，这个时候就会有铁锈色痰的表现啊。所以呢在红色感染面期肺炎链球菌感染的典型的第二个病例时期，它就是铁锈色痰啊。这个地方一定要跟那个粉红色泡沫痰去鉴别。第一次给大家说，粉红色泡沫痰是这个肺水肿的一个表现啊，那个呢是心衰的时候急性左心衰的一个表现，而链球菌的肺炎引起的一般叫做铁锈色痰。所以呢对于痰液的这几个性质，大家呢要做一个详细的掌握，哪个痰液或者说什么样的咳嗽的特点，要考虑什么样的疾病，这个在内科的病例题中使用是非常实用的，尤其在做呼吸系统疾病的这个题目中，那这是一个基本上好多题目都要涉及到的症状。希望呢对大家呢有一个横向的一个对比总结。大家看，这就是一个肺炎链球菌引起的这种铁锈色痰发红啊，这个呢是一个什么呢？痰中带血丝，这是支气管肺癌。它呢稍微肿瘤破溃的话出一点，这叫痰中带血丝啊。这两个呢大家起码看一下真实的图。那另外呢就是咳嗽的伴随症状啊，咳嗽的伴随症状马上就要讲这个叫做卡血啊。咳嗽的同时有血出来，这种情况下，比如说最常见的一个病叫做支扩，会有血管的这个破张，这个血管的破裂，就是在咱们的支气管的动脉有破裂，就会出现卡血。另外就是比较常见的一个问题就是肺癌，肿瘤表面有破溃，叫做卡血。一般这种我刚才有一个图，就是痰中带血丝啊，那这个是比较典型的。再来就是二尖瓣狭窄，二尖瓣狭窄的话呢，长期的肺内有淤血，这个时候肺泡腔里会有一点血出来，一般呢是暗红色的血居多，所以呢卡血马上就讲这个呢，等会儿咱们再看另外专门的讲卡血的。那另外一个呢就是有哮鸣音，我觉得给大家需要讲一下。一般咳嗽的同时有哮鸣音，哮鸣音是属于干罗音的范畴啊。干罗音的产生机制主要是什么呢？就是气道有狭窄，比如说气道里面有点分泌物啊，导致气道狭窄，或者呢气道里面有肿瘤啊，导致狭窄，或者是气道被压迫然后导致狭窄，这种情况下都会导致气道狭窄。气道狭窄的时候，湍急的气流从这过来以后的话，就会引起湍流，这种情况下就会产生音调比较高的这种声音，就叫做干罗音，所以呢又叫做哮鸣音啊。那一般来说呢都是气道有狭窄的表现，而湿罗音呢一般是气道里面有渗出水，这个气体通过这个渗出的水的时候，呼噜噜呼噜噜，这种的话一般叫做湿罗音。哮鸣音的话一般是这种声音比较多一些啊，那所以叫做哮鸣音啊。那哮鸣音的话，如果咳嗽又伴有哮鸣音，证实第一个气道有刺激，第二个呢气道有狭窄，所以呢鉴于最经典的一个疾病大家要知道叫做支气管哮喘。支气管哮喘的时候，第一个呢患者呢有的时候气道的反应性增高会有咳嗽，但是呢哮鸣音应该说气道这个是支气管哮喘气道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体征。另外一个叫做心源性哮喘，心源性哮喘现在都不用这个名字了，已经是老的名字了，就是左心衰的时候，患者呢肺内呢有水肿，有水肿的时候呢，肺泡腔里呢就会有这个液体的渗出，病人呢就会有刺激，就会有咳嗽，另外呢也会有甚至呢有粉红色的泡沫痰，另外一个呢就会听到哮鸣音，同时呢还会听到湿罗音啊，肺泡就是肺泡的那个湿罗音也很典型。所以心源性哮喘的话，它呢只是其中的一个小的表现啊。那
这个呢，大家简单了解一下，主要是对于支气管哮喘这个哮鸣音是最有意义的。另外呢，就是好多患者呢长期咳嗽有杵状指，杵状指这个呢发病原因不太清楚，目前认为是心肺病变以后导致的缺氧。缺氧以后的话，就会导致手指的末端这个地方的小血管就会增生，血供变得要丰富一些，这个地方的软组织的或者说结缔组织量就会增加，出现了一个跟一个小鼓槌一样，就叫做杵状指啊。那或者脚趾叫杵状那个指啊。一般的来说是心肺疾病居多。那在心肺疾病中呢，见到杵状指的最经典的一个就是支气管肺癌，所以呢要给大家强调这个。肺癌的时候呢，目前的观点不太明确。第一个呢，它是一个肺的疾病；第二个，是不是有其他的内分泌因素参与到杵状指的发生中？那目前呢不是特别清楚。但是这个支气管肺癌产生咳嗽、痰中带血丝和杵状指是一个比较典型的一个系列症状啊。另外一个呢，就是慢性肺脓肿了或支扩了，也会导致杵状指。还有一些心源性的，比如说有先心病，这个患者呢，这个比较典型，先心病这种情况下呢，它呢容易出现什么呢？容易出现缺氧，缺氧以后这地方血管就变得增多，这地方呢就会出现组织增多，就会出现杵状指啊。大家可以看这个人的这个杵状指是非常明显的，这一圈所有的指头都有杵状指的表现。在这地方呢，主要给大家说一下，尤其肺癌的时候，这个杵状指出现的概率比较大。有些人专门写文章去分析这个患者呢，杵状指的病人中有几个是肺癌啊，就是写这样的文章。所以呢，这个呢给大家呢要说一下，比较有特征性的东西呢，咱们保留了，给大家说一说。下面呢，咱们来介绍一个症状，叫做卡血。实际上，卡血这个症状呢，一般是跟咳嗽和咳痰有密切关系的。因为呢，卡血的定义告诉你，就是从喉及喉以下的这个呼吸道咳出的。喉以下的呼吸道主要就是指的气管和肺啊，就是从气管和肺出来的血就叫做卡血。那能看到血必须合并咳嗽，一般它这血还跟痰放在一起，所以就咳痰。因此呢，卡血呢经常和咳嗽肯定是放在一起的。另外呢，就是跟咳痰也有着密切的关系。那现在呢，咱们专门把这个小的方面拿出来作为一个单独的分析。这病人咳出来了，说有血啊，到底看这个血的状态是什么样子的，看这个血的这个量是多少的啊，看卡血的时候伴随的症状是什么，咱们考虑什么疾病，咱们单独来分析一下。那对于卡血呢，第一个问题呢，不是说这个它是什么病，第一个问题到底是卡血还是呕血，你要分清楚啊。我们临床中经常有这样被疑惑的，有人说这你还分不清楚，因为卡血的时候也是从口腔里出来的血，呕血的时候也是从口腔里出来的血，有些病人他说不清楚啊，他说你说他恶心了吗？他说我有点恶心啊，然后呢出来的有血啊，但是呢你说他有咳嗽吗？我也有咳嗽啊，你说到底是咳出来的血还是呕出来的血，病人说不清楚。所以呢，第一步要想进入到鉴别诊断的思路，哎呦这病人有卡血，是肺有问题还是支气管有问题？但是你首先要确诊是卡血还是呕血啊。那一般来说呢，第一步就是要确定是卡血。那卡血的主要的鉴别呢是这几个地方的鉴别。第一个，口腔出的血也是出来的，也是这个卡血，一般颜色都很鲜红。另外，张开嘴看看口腔黏膜和牙龈有没有出血就行了，所以这个容易鉴别，一般视诊就解决了，可以排除是口腔出血，不是气管和肺的出血啊。那比较难的就是鼻和咽部，尤其后鼻腔和咽部，这个地方叫鼻咽部，这个地方出血的话，那和气道的出血真的是分不开啊。那唯一能分的第一个就是症状，如果是从后鼻腔出来的，鼻腔的后部和咽部出来的血，一般来说呢，有些病人咱们都知道，咱们那个有痰的时候都感觉到鼻腔这地方有点刺激，有点异物感，就有病人叫咳痰。那一般来说呢，就是这种的地方的出血啊，它顺着这个鼻腔这往下流到悬雍垂这地方，病人呢会有咽部的异物感，有了异物感以后，他一吐就有血。这是第一个，你问他症状，有没有咽部的异物感啊，你才吐。那另外一个呢，就是主要是靠客观的一个依据，做一个鼻咽镜，直接就能看到咽喉部有没有出血点。所以呢，这个是第二个需要去排除的，鼻咽部出血。再往下一个，我就刚才给大家重点说了，要排除是呕出来的血啊，叫做呕血。那这个呢，作为一个重点的鉴别呢，咱们来专门给大家讲一下啊，来排除是消化道出来的血。那
卡血和呕血的主要区别呢是这样：第一个，卡血不是从呼吸道来的吗？主要是从喉以下的气管和肺出来的。它呢一般来说要卡之前呢都会合并有咳嗽啦、咳痰啦这种症状，一般都会有呼吸道的症状。另外一个呢就会有咽部的不适感啊、胸痛等等这些，主要合并呼吸道的一些合并伴随症状。另外它卡出来的血呢，它呢是鲜红色的居多，另外呢可以跟痰液混在一起有泡沫，这个都很典型。而呕血呢一般来说呢它是从消化道出来的，所以病人呢一般都合并消化道的症状，最起码你要呕出来的话有恶心呕吐，好多人呢有上腹不适。呕血的原因在外科学有一章专门讲了，叫上消道出血，就是5大原因啊：溃疡、门脉高压症引起的食管胃底静脉曲张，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应激性的溃疡，再来一个就是胃癌，再来一个胆道出血。这地方再写个胃癌，就把常见的上消道出血的原因都全了啊。这些病人有没有这样的病史啊？这都是鉴别的选项啊，但是咱们不重点讲。那一般的病人在这些疾病的情况下，多多少少都有恶心呕吐、上腹不舒服的腹部症状，这些人都有胸部症状啊。那一般呢，它是随着呕的啊，它一般呢会有什么呀？膈肌的痉挛啦什么的呕出来的。另外呢，这些血呢，尤其是在消化道里待的时间比较长，在胃里待的时间比较长，一般呢被这个酸性的物质降解了以后，变成了就是一般是黑色或暗红色的居多。但是像门脉高压症这种的大出血的话，确实可以是鲜红色的血，跟这地方一样。但是虽然门脉高压症出来的血是鲜红的，跟咳出来的血有点像，但是这个量太大了，一般病人就是典型的呕血，这就不用鉴别。一般呢一口出来就500、1000毫升就出来了，所以跟那个就基本不用鉴别了。所以这个颜色还是有点这个鉴别价值的啊。那另外一个呢，它经常吐出来的血里面会含有胃液和食物残渣。那因此呢，这个还是比较好鉴别的，尤其典型的啊，那这是他们比较容易鉴别的地方。另外一个呢，就是卡血的时候，经常病人有持续的血痰啊，这个呢给大家说一下。那我觉得呢，这么几个方面就足以来鉴别出来了啊，它的途径啦、合并症啦、颜色啦，还有它的这个伴随的内容物是血啦，还是是痰啦、泡沫啦，还是食物残渣，这些呢都可以给咱们初步的去鉴别到底是卡血还是呕血啊。那鉴别完了以后，全部鉴别完了，也不是鼻腔来的，也不是口腔来的，也不是咽部来的，也不是消化道来的，那好，那就是卡血了。进入到下面的诊断，这病人为什么会出现这个气道的出血啊？就支气管和肺的出血，肯定是有问题。那这就是鉴别诊断的思路。第一个，研究一研究它这个卡血的量和颜色啊，这卡血有什么特征没有？另外，结合病人的年龄和它的伴随症状，一般来说呢，可以有一个初步的考虑方向。那出血的话呢，主要是支气管和肺最多见，少见的就是心脏疾病，在前面有一个咳嗽和咳痰中也给大家讲了。那你就考虑3个问题就可以了。最常见的就是支气管出来的和肺出来的啊，另外少见的是心脏心衰的时候啊，或者二尖瓣狭窄的时候也会出现啊。那首先支气管，咱们挑几个比较熟的疾病或者临床中比较常见的疾病。临床中以卡血、咳浓痰，然后咳大量的痰为主要表现的这个典型的疾病就是支气管扩张，这个应该是卡血最常见的、最典型的一个疾病。支气管扩张的主要的症状就是咱们前面也讲了，反复的咳嗽、咳痰，还有呢就是反复的卡血，这是它非常特征性的一个表现。为什么它会出现慢性的咳嗽、咳浓痰，又会出现卡血呢？因为在慢性炎症的时候啊，支气管的软骨啦、纤维组织啦、黏膜上皮啦、血管啦，主要是血管都会被破坏啊，这是第一个，它可以破坏血管。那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在慢性炎症的时候，一般支气管周围的动脉呢就会出现增生，然后呢动脉也会变粗，也会出现血管增多，所以这地方血供还丰富，慢性炎症，所以呢它就会出现卡血。那这个呢，因此在支气管扩张的病人呢，第一个血管增多了，第二个它又侵犯到血管，所以反复的卡血非常的常见，这个呢是很常见的一个气管的病变。另外一个咱们比较重视的就是外科特别重视的，叫做支气管肺癌啊，那就是咱们所说的中央型肺癌，类似这种的话，病人呢一般就是咳嗽很厉害。另外一个呢，就是可以有金属样的咳嗽的声音，再来就是痰中可以带血丝，另外就是我说的痰中带血丝，就是这地方叫做卡血。这种卡血呢，它一般来说呢是痰中带血丝比较多。另外一个呢，它是间断性的卡血，这两天肿瘤破了，它就出点血，然后肿瘤又长上了，表面又不出血了就不出了。
所以呢，它一般呢典型的2个表现，我在这给大家说出来，这是第2个叫做支气管肺癌。第3个疾病大家也需要掌握，实际上呢叫做支气管的结核，但是呢结核一般是在肺里居多，中末肺的时候就居多，所以这儿呢我就不讲了。那唯一一个好像卡血比较预后比较好的是良性的一个支气管腺瘤，就良性的支气管肿瘤，这个呢大家不想了解就算了，主要了解支气管来源的出血就是支廓和支气管肺癌，就中央性肺癌比较典型。那说完了支气管，再往下说肺的出血。肺的出血最常见的是这个结核，并且是考试中的重点。肺结核呢，第一个问题就是咳嗽咳痰啊，再来就是什么呢？就是卡血啊，症状里面应该都排在第2位了。那肺结核的出血呢，在1/2到1/3的病人都可以多少都会出现，有些人出的很少，就是少量的有点痰中带血，那也有可能病人呢出现侵犯到大的支气管动脉以后出现大量的卡血，出现窒息，这都有可能。所以呢，这叫做肺结核是肺出血的一个卡血的一个非常常见的原因啊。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肺炎，比如说咱们说的肺炎链球菌导致的肺炎，这个时候的话，在红色肝样变期，肺泡腔里会有红细胞，这时候的话就是咳嗽咳痰加卡血啊。那再往下呢就是肺脓肿，这个呢简单了解一下，它经常是合并大量的随体位而改变的脓痰。那肺栓塞呢也是内科要求的一个疾病，肺栓塞的时候要记住叫做肺栓塞的3联征，除了有卡血之外，病人病人呢一般都有典型的叫做3联征，就是这个胸痛、呼吸困难和卡血。它的卡血的原因主要是肺出现了栓塞以后呢，出现了这个血运的障碍，所以导致了卡血。那所以肺的卡血呢，第一个必须要记住的就是肺结核，这个在临床中还是真的挺常见的。另外一个呢，就是大家要掌握的就是肺炎的时候，尤其是肺炎链球菌肺炎的时候，可以出现病人出现典型的那种社区获得性肺炎的典型的特征，就是发热、咳嗽、咳痰，然后呢痰中呢可以有这种血，它表现为叫做什么呢？上面有一个症状里讲了，它叫做什么呀？叫做这个铁锈色的痰啊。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肺栓塞的时候有3联征，除了有卡血之外，可以有胸痛。另外呢，病人呢可以有典型的呼吸困难、血氧低、呼吸功能衰竭的表现。所以呢，这是肺的卡血的常见的几个原因，给大家重点来说一下。对于心脏来源的呢，一般就是左心的病变，比如说左心衰以后导致了肺淤血，肺淤血长期的肺淤血就会导致红细胞进入到肺泡腔中，病人的卡出的这个痰液中呢就可以有血，所以叫卡血。那急性的左心衰卡出来的东西呢，有大量的什么呀？红细胞和浆液性的，叫做浆液性的泡沫状的粉红色的痰啊，所以叫做粉红色泡沫状的浆液性的痰都一样。它呢一般是急性左心衰，迅速的大量的浆液性渗出到肺泡腔中，另外红细胞也漏出到肺泡腔中，这时候叫做泡沫状的粉红色的浆液性的痰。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前面也给大家讲，二尖瓣狭窄，长期的左心房压力高，那这个时候慢性的肺淤血，所以呢会有少量的红细胞跑到肺泡腔里，这个红细胞被破坏了以后再卡出来，一般就是暗红色的卡血啊，比较明显。那这2个疾病大家起码要了解一下，这是心脏带来的可以卡血的常见的2个疾病。那因此呢，这个地方呢重点的给大家进行讲解。为什么呢？因为经过咱们前面的咳嗽咳痰的讲解，再经过卡血的讲解，希望大家呢对这一系列的内科疾病有一个横向的这个鉴别能力，在题目中出现了这些关键的词汇以后，可以去鉴别啊，可以去鉴别。那大家可以看一个示意图啊，这是一个支气管扩张，大家看它呢，尤其是这个再往下，一般是段再往下的亚段支气管的扩张比较明显。在这个支气管的慢性炎症的过程中呢，支气管周围的动脉就会有增生啊，血管就会变粗，因为有慢性炎症，血供就要丰富一些。同时呢，它的慢性炎症呢又会导致软骨了、气管壁了、纤维组织了，甚至是血管的破坏。因此呢，这个地方的卡血是比较多见的啊，支廓的卡血比较厉害。那在这个 CT 上可以看到这种，比如说有囊状扩张的这个支气管，有柱状扩张的啊，那这种的话，一般呢偏这种柱状扩张的。这种情况下呢，就是典型的一个支廓的表现。那再往下看呢，这个患者呢是一个支气管肺癌，大家可以看，在浸润到支气管壁以后，支气管壁肿瘤的表面就会出血。表面出血以后，一般是痰中呢有血丝，另外呢间断性的出血啊，间中的痰中带血丝。那这个呢给大家说一下啊。那这张呢是一个肺结核的一个示意图，在比如说
纤维空洞性的肺结核就非常容易出现卡血，因为它出现了肺组织的破坏，就会有血管的出血。因此呢，在肺结核中呢，实际上越重的肺结核越偏向于卡血的表现啊，尤其是比如说纤维空洞性的肺结核，有的时候甚至是会大卡血啊，病人呢有可能会窒息。而有的时候渗出性的肺结核有可能会稍微有点黏膜的侵犯了，或者说肺泡的腔的破坏了，那种一般咳血量就比较少一些。所以呢，主要是看它的分型，肺结核时候卡血量多少主要是看分型。另外这个患者呢没有肺的，但是一个梨状心，大家看这个地方呢左心房已经凸起来了，证实了这个患者是二尖瓣狭窄导致的左心房的肥大。这种病人呢一般情况下呢就是这个长期的肺淤血，所以呢肺泡腔里的多多少少有点红细胞被破坏了，就暗红色的血就出来了，一般咳痰是暗红色的血。要急性的左心衰，一般都是大量的红细胞和浆液一块出来，这种一般是粉红色的泡沫性的这种痰啊。那再往下呢，咱们来这个总体的去给大家分析一下。对于这个卡血的话呢，第一个看年龄，青少年、青壮年一般的结核比较多一些啊，就是肺结核要怀疑啊，咳嗽、咳痰、低热、乏力，又有点卡血，可能有1/3、1/2的病人都合并卡血，这种情况下要考，哟，小伙子是不是结核呀？那另外一个呢，就是什么呢？少数的青壮年有这种支气管扩张，主要是老年人居多。再来就是二尖瓣狭窄的时候也可以出现，但是呢，这个呢一般到40岁以后，可能风湿性心脏病那个二尖瓣狭窄才会出来。所以呢，这个地方呢了解一下。而这个是一个很警惕的人群，40岁以上长期吸烟的男性啊，又出现了间断的卡血、痰中带血丝啊，又有刺激性的金属样的咳嗽音，这种的话怀疑有没有支气管肺癌的问题啊，给大家说一下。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卡血的量，这个的话呢没有太大的意义。大量的卡血一般是每天的卡血量大于500，或者一次呢介于100到500之间，那这种叫做大量的卡血。大量卡血我刚才说了，慢纤动啊，纤维空洞性的肺结核和支扩的时候，有的时候支扩把支气管动脉比较大的支气管动脉给弄透了以后，病人一般卡血就非常的凶猛。如果你就稍微损伤了点小的支气管或者是黏膜损伤一些，那就少量的卡血。所以呢，这个地方呢，对于大卡血呢，简单了解一下就可以了。这个颜色和性状是最重要的啊。在前面咱们讲咳嗽咳痰的时候，已经讲了一部分卡血了。实际上，在这个地方呢，咱们说带血是什么颜色，要考虑什么疾病。那颜色比较鲜红的卡血的话呢，一般情况下呢，要考虑肺结核和支气管扩张。那这种情况下，一般呢都是比较鲜红的。比如说支扩是从支气管出来的血，出来的话很近啊。那另外一个呢就是结核。再往下大家都比较熟，铁锈色的痰就是肺炎链球菌感染以后红色肝样面期的时候那个表现。那这个呢是第一次出现。砖红色的胶冻样痰是一个非常特殊的细菌的肺炎，叫做肺炎克雷伯菌。肺炎克雷伯菌是一个革兰氏阴性杆菌，它第一个会产生毒素，内毒素血症，会出现休克的表现。第二个，它产生的这个脓液比较粘稠，比较重啊，所以呢它呢出来的痰呢，它更粘一些，叫做胶冻样的痰。它既有出血又有粘稠的表现，所以呢叫做砖红色样的果冻样或者叫做胶冻样的血痰。这是它的一个比较特殊的描述方式，大家必须记住啊。这种的话要意识到有可能是肺炎克雷伯菌啊。那再往下，二尖瓣狭窄的时候已经说过了，肺呢有慢性的淤血，肺泡腔里有渗出，这个时候的话会有暗红色的卡血。再往下，左心衰的时候一般是浆液性的粉红色的泡沫状的痰。所以这几个卡血的类型，那大家呢要比较清楚啊。那在题目中一旦出现这样典型的症状，那大家有一定的意识去鉴别。所以呢，这个呢给大家呢进行一个详细的讲解。